现在是早上凌晨6点，我们的地方是在克里特岛甘尼亚港口。我们可以看到，现在邮轮有非常多的车辆在持续下港。这里是甘尼亚的海边，我们从沿路可以看到有非常漂亮的建筑，海岸边它的海水非常的深蓝，我们可以看到灯塔，还有碉堡。我们持续带大家逛一逛。
Hello.